我们以前还没人教，我是自己看，看过我就做出来了。两次都够了，回老去。哎，两次都够了。回大学。不那么长。不是，这个一不要那么长，这样。他还没有飞，还没走，还没走。有几点？你走掉的。啊？有一个新的十一点。十一点。我太太要，我孙女要热心我，你大新厝啊，一道啊，叫我新竹，新竹。我阿姊会去啊。再缝一次，那缝好几万块钱。一定要啦！孙女呀，孙女毕业大概三年嘞，他就现在买房子了，一千多万。这么厉害，三年就能赚那么多。哎他在缝机店做，他还没毕业，他缝机店就去，要踩他去了。孙女啊？哎，人家还叫他嘛，啊，他是这边都唔晓，嗯，边都按抽抽的呀。哎，边跑啊，就拉痕拉痕。来很又会没又会收他的，没来是不很出来，中庸庸啊啊，今才能一做，应该修出来才能一做的。这个家比较漂亮。小姐说，我看第一奖一定塌了呀，没有。这样其他人就不想要。你不是啊？你看，看就知道啊，你看嘛。等最后再公布了。啊？最后再公布。哪个？最后要公布了。哎呀，要向做贡献感恩的。最后功夫，你看这么多功夫，你别退休了，那瘦瘦，他有像虾的。